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真实的跨海婚恋故事，讲述一对台湾和大陆的爱情故事。这个故事太有意思了，全程高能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跟大家分享了。林志豪是台北一家科技公司的高管，今年35岁，身高1.8米，长相帅气，能力出众。公司在大陆有业务，他经常出差到上海、深圳等地，但工作之余，他一直为感情问题发愁。丽姐，我怎么就这么难找对象呢？志豪第一次联系我的时候，语气中透着无奈，您这条件在台北应该很抢手啊。我调侃道。哎呀，真不是我挑剔。志豪解释说，台北的女生大多很独立，想法也很前卫，但我还是比较喜欢传统一点的。我妈常说我的灵魂住错了地方，应该生在50年前。我笑了笑，那您有没有考虑过大陆的女孩子？有想过，但总担心文化差异太大。志豪顿了顿，不过现在我也35了，该认真考虑终身大事了。于是我开始为志豪物色合适的对象。不久后，我想到了黄晓婷。小婷是安徽姑娘，28岁，皮肤白皙，身材窈窕，1.65米的个子，留着利落的短发，笑起来有2个小酒窝，特别迷人。大学学的是会计专业，毕业后在上海一家外企工作，能力很强，年纪轻轻就当上了财务主管。小婷也找我牵线多时，她曾告诉我，丽姐，我想找个踏实稳重的，不要那种花花公子，年龄可以大我几岁，最好有点儿事业，能给我安全感。想到这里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这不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吗？我先给小婷发了志豪的照片和简介。哇塞，丽姐，这是您给我介绍的对象吗？小婷的声音透着惊喜，是不是照片开了美颜？这也太帅了吧！哈哈，照片是他朋友拍的，没开美颜，人家本来就帅啊。我笑着回答，而且是台湾人，条件特别好，就是想找个传统一点的姑娘。台湾人？小婷迟疑了一下，台湾那边经济不是不太行吗？我叹了口气，这就是很多大陆人对台湾的刻板印象。小婷啊，你这观念得更新了。台湾经济发展很成熟，人家的人均 GDP 比大陆高多了，而且台湾人生活品质特别注重，消费观念和欧美接轨。志豪他们公司是做半导体的，待遇非常好，是这样吗？小婷将信将疑，当然了。你别被一些过时观念误导，台湾人家庭观念也很强，特别重视家人。我继续说，志豪下周要来上海出差，你们可以见个面。就这样，在我的撮合下，志豪和小婷约在了上海外滩附近的一家咖啡厅。见面那天，志豪提前半小时到了，穿着得体的西装，手里还捧着一束鲜花。小婷到达时，看到这阵势，脸上飞起2朵红云。你好，我是志豪。志豪站起来，有礼貌地伸出手。你好，我是小婷。小婷有些害羞地回握。当晚，2人都给我发了消息。志豪，丽姐，谢谢您介绍小婷给我认识，她很有气质，说话也很温柔。小婷，丽姐，她真的很绅士耶，而且好体贴，全程用普通话和我交流，我还担心听不懂台湾腔呢。这是个好兆头，我在心里偷偷给自己点了个赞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志豪和小婷开始了异地恋。志豪每个月都会飞来上海见小婷，有时候小婷也会去台北玩。2人通过微信视频几乎天天联系。丽姐，我感觉我找到真爱了。志豪某天兴奋地告诉我，小婷不仅漂亮，还特别懂事，不像台北的女生动不动就强调平等，要求男女分担家务。小婷说她可以照顾好家，让我安心工作。这种传统的相处方式让我特别舒服。小婷也对我表达了她的喜悦。丽姐，志豪对我太好了，每次见面都会提前订好餐厅买礼物，还会记得我喜欢什么。我前男友从来没这么细心过，但好景不长，热恋3个月后，问题开始出现。丽姐，我有点担心。小婷在电话里欲言又止。怎么了？你们吵架了？不是。就是小婷犹豫了一下，志豪很舍得给我花钱，每次见面都带我去高档餐厅买名牌包包。可是我查了一下，台湾的工资水平好像不高啊，我担心他入不敷出，我忍不住笑了。你这孩子想太多了，志豪是高管，收入很可观，而且台湾人消费观念不一样，愿意为生活品质花钱。
小婷似乎不太相信，可网上说台湾年轻人都是34，月光族井号34，存不下钱，网上那些都是片面的。我耐心解释，台湾的社会保障制度很完善，医疗、养老都有保障，所以花钱会比较洒脱。再说了，志豪是科技公司高管，收入肯定不低。小婷半信半疑，但还是决定继续这段恋情。与此同时，志豪也向我表达了一些困惑。丽姐，小婷虽然很好，但我感觉她有点物质。志豪迟疑地说，他常问我收入多少，房子多大，甚至问我有没有股票、基金之类的。我知道大陆女孩可能比较注重这些，但总感觉怪怪的。我笑着解释，这是文化差异啦。大陆女孩确实比较直接，她们认为爱情和面包同样重要，不像台湾女孩可能会委婉一些。小婷问这些是因为她在考虑未来的生活，这说明她是认真的。志豪点点头，我明白了。其实我挺喜欢他坦率的性格，至少不用猜来猜去。热恋半年后，志豪决定向小婷求婚。他特意飞到上海，在外滩的高级餐厅里单膝跪地，掏出一枚精致的钻戒。小婷，嫁给我好吗？小婷惊讶地捂住嘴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这突如其来的求婚让他措手不及。志豪，这太突然了。小婷结结巴巴地说，我们异地恋才半年，我还没去过你家，也没见过你父母。志豪有些失落，我以为你也像我一样确定了，我当然很喜欢你。小婷急忙解释，但结婚是大事，我需要更多了解，比如你在台北的生活状况、工作稳定性，还有什么？还有经济状况。小婷鼓起勇气说道，如果我嫁到台湾，就要辞掉上海的工作，我得知道未来的生活有保障。志豪愣了一下，随后笑了，你说的对，这些都是该考虑的。不如这样，下个月你来台北住1周，参观我的公司，见见我的家人，我也把我的情况都坦白告诉你，好吗？小婷点头同意了。这件事后，小婷马上给我打电话，丽姐，志豪向我求婚了。哇，恭喜啊，我由衷的祝福。但我没立刻答应。小婷叹了口气，我还是担心台湾的生活水平，我哭笑不得。你呀，就是被网上那些偏见影响了。台湾的生活品质很高的，志豪又是高管，你还担心什么？我只是想确认一下嘛。小婷嘟囔着，毕竟结婚是一辈子的事。1个月后，小婷飞到了台北，志豪开着一辆崭新的特斯拉来接她。这是你的车？小婷惊讶地问。对啊，去年买的。志豪随口说道。小婷眨了眨眼，这车在大陆要30-40万人民币呢。志豪笑着说，在台湾也不便宜，不过公司有补贴，而且我存了好几年的钱。随后，志豪带小婷去了他位于台北信义区的公寓，那是一套精装修的3居室，客厅宽敞明亮，落地窗外就是台北101的景色。这是你自己的房子？小婷惊叹道。是啊，5年前买的，月供已经还了一大半了。志豪说得很轻松，小婷内心掀起惊涛骇浪。信义区可是台北最高档的区域，这套房子在上海至少要上千万人民币吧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志豪带小婷拜访了他的父母，参观了他的公司，还介绍了几位朋友给他认识。每一次经历都让小婷对台湾的印象有了翻天覆地的改变。志豪的父母住在阳明山上的别墅里，家里装修考究，却又不失温馨。他们对小婷非常热情，完全没有他想象中的大家长架子。志豪的公司是一家知名半导体企业，他在公司担任研发部门主管，手下管理着几十号人。看到员工们对志豪的尊敬，小婷心里满是骄傲。晚上，志豪带小婷去了台北最有名的夜市，熙熙攘攘的人群中，空气里弥漫着各种小吃的香气，台湾的夜生活真丰富啊！小婷感叹道。是啊，台湾人特别注重生活品质。志豪笑着说，工作是为了更好的生活。在夜市小吃摊前，两人边吃边聊，气氛变得轻松而温馨。志豪，老实说，我以前对台湾有很多误解。小婷坦白道，我以为台湾经济不行，年轻人都过得很拮据。志豪哈哈大笑，媒体报道有时候会有偏差，台湾确实有低薪问题，尤其是基层工作，但高科技行业待遇还是很不错的，而且台湾的社会福利很完善，生活压力相对小一些。小婷若有所思，那你平时存钱吗？大陆人特别注重存钱，买房买车，
准备养老金当然存啊。志豪眨眨眼，要不要我告诉你我每个月存多少？好啊，小婷来了兴趣。志豪在他耳边轻声说了个数字，小婷的眼睛瞬间瞪大。什么？你每个月能存这么多？志豪点点头，而且还有年终奖和股票期权。小婷只觉得天旋地转，一时说不出话来。当晚回到酒店，小婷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睡。凌晨2点，她忍不住拨通了妈妈的电话。妈，您睡了吗？没呢，正看电视呢。怎么了？在台湾玩得开心吗？妈，我有个重要的事情要告诉您。小婷深吸一口气，我决定嫁给志豪了。这么快就决定了？妈妈有些惊讶。妈，志豪条件真的很好。小婷激动地说，他在台北有套大房子，开特斯拉，父母也很和蔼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压低声音，他每个月存款数字把我吓到了。妈，您知道是多少吗？多少啊？10万人民币。小婷激动地说，一个月存10万，而且还有年终奖和股票。妈，您可以退休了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傻丫头，你嫁人是为了让我退休吗？妈妈哭笑不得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小婷急忙解释，我是想说志豪真的很优秀，经济条件特别好。我一直以为台湾人收入低，现在才知道是我误会了。妈妈尊重你的决定。既然你喜欢他，条件又这么好，妈妈当然支持你。谢谢妈妈理解。小婷松了一口气，我明天就告诉志豪，我愿意嫁给他。挂了电话，小婷躺在床上，想象着未来美好的生活。志豪不仅温柔体贴，还经济实力雄厚，简直是完美的老公人选。想到这里，她的心砰砰直跳，激动的又睡不着了。而此时此刻，小婷并不知道，等待她的还有更多惊喜和挑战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婷就迫不及待地告诉了志豪自己的决定。志豪，我愿意嫁给你。小婷双眼闪烁着幸福的光芒。志豪惊喜地抱起小婷，在空中转了一圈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你会答应的。两人紧紧相拥，沉浸在甜蜜的幸福中。我们什么时候办婚礼？小婷靠在志豪怀里，轻声问道。越快越好。志豪兴奋地说，不如就定在3个月后，我们可以在台北和上海各办一场，这样两边的亲友都能参加。好主意。小婷拍手赞同，不过婚礼的事情可多了，我们得好好计划一下。就这样，两人开始了紧锣密鼓的婚礼筹备。然而，随着细节的确定，文化差异带来的碰撞也开始显现。小婷，台湾这边的习俗是，结婚前男方要送女方妈妈一双鞋，象征着媳妇会孝顺婆婆。志豪认真的解释。真的吗？小婷惊讶地问。大陆这边没有这种习俗，我们这边讲究的是男方要给女方家里彩礼。志豪皱了皱眉，彩礼？那是什么？就是男方给女方家里的钱啊。小婷解释道，在安徽我们那边一般都是10几万到几十万不等。什么？志豪张大了嘴，给这么多钱，那不是变相买卖婚姻吗？小婷被这句话刺到了。什么买卖婚姻？这是传统习俗，是对女方家庭的尊重。两人陷入了短暂的沉默。对不起，我不该这么说。志豪先开口道歉，只是我们台湾这边确实没有这种习俗，所以一时接受不了。小婷叹了口气，其实我个人不太在意彩礼，但我爸妈那一辈可能会介意。不过既然你条件这么好，我想他们应该能理解的。文化差异不仅体现在婚礼习俗上，还体现在两人对未来生活的规划上。结婚后，你打算继续在上海工作吗？志豪问道。我以为我会搬到台北和你一起生活啊。小婷惊讶地说。当然，但你不想继续工作吗？小婷眨了眨眼。我以为你希望我在家相夫教子。志豪笑了。谁说的？我觉得女生有自己的事业很好啊，而且台北的外企也很多，以你的能力，找个好工作应该不难。小婷松了一口气。那就好。我还担心你会像大陆很多传统男人一样，希望妻子全职在家呢。我虽然喜欢传统女孩，但我更希望你能实现自己的价值。志豪温柔地说，只要你开心，做什么我都支持。小婷感动地投入志豪的怀抱，遇见你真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。婚礼筹备期间，小婷的父母来台北探望未来的女婿。第一次见面，小婷的爸爸就给志豪来了个下马威。小伙子，听说你在科技公司当主管？小婷爸爸一脸严肃。是的，叔叔。
志豪恭敬地回答，月收入多少？有多少存款？名下有几套房产？小婷爸爸连珠炮似的问道。志豪被这突如其来的直接提问弄得有些尴尬，但他还是如实回答了。当听到志豪的经济状况后，小婷爸爸的脸色立刻缓和了许多。不错，小伙子条件挺好。小婷爸爸满意的点点头。不过你们台湾这边是不是不太稳定？政治局势啊，经济发展啊什么的。志豪有些无奈。叔叔，台湾其实很安全很稳定，生活品质也很高，您来了就知道了。这里的医疗、教育、社会福利都很完善，是吗？小婷爸爸将信将疑。那你打算以后回大陆发展吗？爸，小婷忍不住打断，志豪的事业在台北，而且他是家中独子，以后要照顾父母，我们商量好了，结婚后我搬去台北。小婷爸爸沉默了一会儿，也行吧，只要你们小两口过得好就行。尽管有些小摩擦，但总体来说，小婷父母对志豪的印象还是很好的，特别是参观了志豪的公司和家后，更是对女儿的选择赞不绝口。然而，就在婚礼前1个月，一场意外的风波差点让这段感情破裂。那天，小婷在整理志豪的文件时，无意中发现了一份存款证明，上面的数字让她大吃一惊。志豪名下竟然有近1000万台币的存款。志豪，这是真的吗？小婷拿着那份存款证明，声音颤抖。志豪看了一眼，点点头，是啊，我存了好几年了。怎么了？你从来没告诉过我你有这么多存款。小婷激动地说，我以为我告诉过你我每月存款的数字。志豪有些困惑，但你没说累计有这么多啊。天哪，我不敢相信。小婷喃喃自语。志豪感到有些受伤。小婷，难道我的存款数字会影响你对我的感情吗？小婷这才意识到自己的反应可能有些过度。不是这样的，我只是太惊讶了。那为什么看起来那么震惊，好像我隐瞒了什么大事一样？志豪的语气有些冷。小婷咬着嘴唇，因为在大陆，男生通常不会有这么多存款，年轻人大多数都是月光族，存不下钱。所以呢？志豪挑眉。所以我怀疑你是不是从家里拿了钱，或者有什么特殊渠道。小婷声音越来越小。志豪的脸色沉了下来。你是在质疑我的诚信吗？你以为我是靠不正当手段赚钱的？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小婷急忙解释，我只是不敢相信我凭自己的能力能存这么多钱。志豪打断他，语气中充满了失望。小婷，我以为你了解我，信任我。说完，志豪转身离开了房间，留下小婷一个人懊恼不已。那天晚上，志豪没有回家，小婷焦急地等到深夜，最终在凌晨2点收到了志豪发来的短信，我在公司加班，不用等我了。小婷心如刀绞，她意识到自己伤害了志豪的自尊心。第二天一早，她决定去公司找志豪道歉。志豪的助理告诉他，志豪一整晚都在办公室，现在正在会议室里休息。小婷轻轻推开会议室的门，看到志豪趴在桌子上睡着了，眼角还有未干的泪痕。志豪，小婷轻声呼唤，心疼不已。志豪猛地惊醒，看到小婷站在面前，眼睛红红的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你。小婷哽咽着说，是我的无知和偏见伤害了你。志豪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。你知道吗？我一直以为台湾经济不行，年轻人存不下钱。小婷继续说道，但自从认识你，我才发现自己的认知有多片面。你靠着自己的努力和才华取得了这么大的成就，我应该为你骄傲，而不是质疑你。志豪的表情软化了一些，我爱的是你这个人，不是你的存款。小婷真诚地说，无论你有多少钱，我都愿意嫁给你，和你一起生活。如果你失去了一切，我也会陪在你身边，共同面对。说到这里，小婷的泪水再也控制不住，顺着脸颊滑落，她的身材在阳光下勾勒出优美的曲线，泪珠在她白皙的脸蛋上闪闪发光，让人心疼不已。志豪站起来，走到小婷面前，轻轻擦去她脸上的泪水。傻丫头，我没有生你的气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完全信任我，我信任你，真的。小婷紧紧抱住志豪，以后不会再有任何怀疑，我保证。志豪回抱住小婷，感受着她柔软的身体在自己怀里微微颤抖。他突然明白，文化差异确实存在，但真爱可以跨越一切障碍。小婷，其实我也有错，
志豪柔声说，我应该更坦诚地告诉你我的一切，而不是认为你理所当然地了解台湾的情况。两人相视一笑，心中的隔阂彻底消融。3个月后，志豪和小婷的婚礼如期举行。台北场的婚礼简单而温馨，志豪的父母为两人准备了传统的台湾婚礼。上海场则热闹非凡，小婷的亲友们见证了这对新人的幸福时刻。婚礼上，志豪的父亲拿出一份厚厚的文件交给小婷，这是我和你婆婆的一点心意。小婷打开一看，竟然是台北信义区一套价值上千万新台币的公寓房产证，而且名字已经写上了黄小婷。爸，这志豪也被惊到了，你们小两口在台北生活，总得有个自己的家。志豪父亲笑呵呵地说，我和你妈商量好了，把我们在信义区的那套房子过户给小婷，算是给儿媳妇的见面礼。小婷感动得说不出话来，泪水在眼眶里打转。谢谢爸妈。她深深鞠了一躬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志豪，孝顺您二老。志豪的母亲慈爱地拉起小婷的手，傻孩子，你嫁到台湾来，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小婷的父母在一旁看得目瞪口呆。小婷妈妈悄悄对丈夫说，老头子，咱闺女真是嫁对人了。小婷爸爸连连点头，是啊是啊，以前真是误会台湾了，人家那边条件好着呢。婚礼结束后，志豪和小婷踏上了蜜月之旅，他们选择了环游世界，先去欧洲，再到美洲，最后回到亚洲。这段旅程让两人更加了解彼此，也消除了各自心中残存的文化隔阂。婚后1年，小婷已经完全适应了台北的生活。她在一家知名外企找到了比上海还好的工作，不仅薪水高，而且工作时间弹性，非常人性化。周末，两人常常去夜市品尝美食，或者驾车环岛旅行，探索台湾的美丽风景。小婷爱上了台湾的慢节奏生活，也喜欢上了台湾人的礼貌与温和。丽姐，谢谢你当初介绍志豪给我。某天，小婷给我打来电话，语气中充满了幸福。我现在才明白，爱情与金钱无关，与国籍无关，只与两个人是否真心相爱有关。那当然啦，我笑着说，不过说实话，你们能走到一起，确实有点意外，毕竟两岸文化差异不小。其实差异没有想象中那么大。小婷说，关键是我们愿意理解对方，尊重对方。现在我才发现，台湾比我想象中要发达得多，生活品质也高得多。那你爸妈现在是不是经常来台北玩？我打趣道。可不吗？小婷笑道，他们现在每3个月就来一次，都快把台北当成第2个家了。我爸还在台北交了好几个牌友，整天打麻将打得不亦乐乎，我们都笑了起来。对了，丽姐，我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小婷突然神秘地说。什么好消息？我怀孕了。小婷兴奋地宣布，已经3个月了，医生说是对双胞胎。哇，恭喜恭喜！我由衷的祝福。志豪知道了，肯定高兴坏了，他高兴得不得了，天天变着花样给我补身体。小婷幸福地说，我们已经决定好了，一个孩子跟我姓黄，一个跟志豪姓林，这样2家都有后了。你们想得真周到，我感叹道，看来婚后的生活很幸福啊。是啊，虽然偶尔也会因为文化差异有些小摩擦，但我们总能互相理解，互相包容。小婷顿了顿，志豪说，他喜欢我的直率和务实，我欣赏他的绅士和温柔，我们互相欣赏对方身上的优点，这就是跨文化婚姻的魅力吧。挂了电话，我感慨万千，作为一名婚恋红娘，见证了无数对情侣的相识。相知道相爱，但像志豪和小婷这样跨越海峡的爱情，依然让我感动不已。或许爱情最大的魅力就在于它能跨越地域的阻隔、文化的差异，让2颗心紧紧相连。无论是来自台湾的志豪，还是来自大陆的小婷，他们证明了，只要真心相爱，就没有什么障碍不能克服。而我作为这段美丽姻缘的见证者和推动者，也为自己的工作感到无比骄傲和满足。毕竟，在这个世界上，还有什么比传递爱更有意义的事情呢？